点三角洲各干员的绝活操作，从夯到拉排名，你觉得最帅的是哪一个？第一个，红狼滑铲狙。滑铲来3、2、1，漏就秒。滑铲狙，来了，狙掉一个，来回了，狙掉第2个，最后一颗子弹走，雷迪结束。3、2、1，狙掉最后。滑铲狙是红狼独有的专属招牌身法绝活，依托被动战术滑铲独有机制，滑行途中能稳定开进顺狙，滑铲横向拉出掩体的不规则走位，对手很难提前预判跟枪，操作对于身法和枪法的要求都很高，评价给到顶级。第二个，红狼滑铲背。没烟啊！我操，直接逼哥了！喵喵！我操！滑铲背是跳背的进阶版，红狼滑铲到倒地队友身后，瞬间转向背起队友撤回掩体，整个动作一气呵成。红狼在滑行时身位压低，直线枪线很难命中，整体操作难度极高，评价给到夯。第三个，威龙上天。I don't think that anybody can beat me. Not anyone in the whole province. 凭借喷气技能，威龙可以借助地形登上各种常规手段抵达不了的隐蔽高点，接着在高处直接靠死狙击兵。威龙是龙，龙会飞很正常，评价给到人上人。第四个，疾风Z字翻滚。刚。疾风在自救的最后几秒里疯狂按 V， 可以使用连续2次翻滚，搭配方向键能做到 Z 字抖动的效果。这个操作不仅可以快速规避枪线，也可以在自救后快速支援队友，熟练之后非常好用，评价给到夯。第五个，杀人风激速枪。众所周知，风衣的激速枪对敌人是有伤害的。面对3甲以下的敌人，仅需3枪，加上激速枪射速极快，只要打得准，瞬间就能秒杀敌人。3名风衣组队蹲守同一点位，同步射击，能做到见面直接瞬秒，评价给到 NPC。第六个，乌鲁鲁超绝巡飞弹。漂亮！我炸这吧！操！要知道乌鲁鲁的巡飞弹碰到实体就会爆炸，并且还容易被敌人打掉，但绝活乌鲁鲁玩家的巡飞弹堪比塞恩开车，倒车入库，再小的缝隙也能精准飞入，评价给到顶级。第七个，深蓝飞天盾。这套操作的核心原理是借助举盾冲刺带来的高额移速加成，搭配地形落差实现弹射起跳，快速完成高低差突进，整个人举着护盾径直冲到敌人脸上，对面打不动也跑不掉，压迫感直接拉满，评价给到人上人。最后一个，害爪科秒。喂。害爪的数据飞刀基础伤害十分夸张，面对5级头盔以下的目标，能够一刀瞬秒，伤害堪比 A 大，精准把控飞刀飞行轨迹，远距离瞬杀敌人的玩家，操作水准堪称 Dunk 附体，评价给到顶级。